大家能猜出这个是什么吗？这个呢，应该是今年最让我惊奇的一款户外装备。它里面呢，其实就是2张薄薄的金属片，跟 A4 纸差不多大，但当它们组合在一起，就可以从这样变成可以在户外烧火用的焚火台。那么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它的组装过程。人心。这个就是它的完全体，一个非常精美的轻量化焚火台，横着看像一个鼎，稍微高一点看呢，又有点像一个元宝。它的重量呢是140克，真的非常的轻，但是承重可以达到3.5公斤。虽然它的腿非常的薄，但它有一个精心的弧度和力学设计，你可以感觉到这个腿还是很有力量的。即便是放一些比较大的柴火也完全没有问题，甚至可以放2个，它可以非常稳地立在地面上。如果你有一个炉架的话，同时使用2个锅在上面烧水和做饭，完全没有问题。很难想象设计师是有怎样的脑回路才能设计出这样的一个结构和造型出来。它的火床部分呢是一个窝的形状，弧度非常的好，上面还做了不少的通风口，不管你从什么角度把柴放进去，它都可以燃烧得非常的充分。同时你可以看到它腿是有一定高度的，有一定的离地间距，烧火的时候不用担心温度太高会烫伤地面的植物和草皮。当然建议大家是再配一个防火毯一起使用。需要注意的是，因为它的材质呢非常的轻薄，初次燃烧之后它一定会有一些变形的，但是不会影响第2次使用，可以把它们压平放进这个袋子里面收纳就好了。它收纳起来呢就是像一个 A4 纸一样，我一般会把它放进背包的夹层里面，或者是跟一些其他的装备像月亮椅啊、睡垫、睡袋之类的，这样配合起来收纳，完全没有增加任何的收纳体积。总的来说，这应该是我目前为止用过最满意的一个轻量化焚火台。之前我还给大家介绍过一个超轻焚火台，它的重量只有99克，但是柴火放多了之后，整个火源也会压得很低，很容易烧坏地面上的草皮。而这款焚火台它的重量只有140克，而且它非常的稳，可以在上面进行野炊啊和烧烤，怪不得在日本它被称为艺术品般的户外装备。那它唯一的缺点呢，可能是中间的火盆稍微比较小，金属片呢也比较薄，大家在使用的时候呢，尽量也是戴一个手套去进行操作。除此之外，我都觉得它真的非常的完美。如果你也是喜欢轻量化户外，不管是去露营还是去徒步，我相信你一定会非常喜欢它的。